好，我这边也是一样4套 baby 的衣服，哦，这个大概不到1公斤重，然后少量这样的衣服的时候，你把它丢下去洗，我就用快洗这样的一个洗洗程，特别我水不把它接排水管，我把它接在桶子里，看它到底能够多省水各位讲师的洗衣粉放太多还是放太少？这已经1/8匙太多其实使用迷你小滚筒你用1/16汤匙就够了真的为什么1/16就够？待会各位看到它的排水出来就可以知道。那透过这滚筒拍打式这个强力渗透，我们在短时间就能够让这个洗衣粉溶解渗透到这个衣物里面达到这个超强的洗净力17分钟。我们把它设定为快洗，它是使用冷水，那最高的一个脱水转速，所以各位也不用怕说洗那么快是不是会洗不干净并不会。那约莫在12分钟的时候，各位它第一次排水出来，这是比较高浓度的洗剂水对，泡泡比较多。其实各位如果有洗衣机的话要检查自己洗衣粉用量是不是正确，也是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实验这个泡泡讲师觉得还太多了其实薄薄的一层泡泡就够洗净了并不需要那么多的一个泡泡。好，接下来它就会进入到第2阶段的一个洗清动作第2阶段的洗清动作。我特别用这个脸盆，各位有没有发现泡泡比较少了？代表它有洗干净它真的是有洗干净第2次的水也比较多，因为它用易水洗清的方式不断的注入清水那第一时间就把这个脏水给排掉所以2次加起来的水其实不到1桶，这个桶子大概是20公升，就20公斤的水不到有没有？所以非常的节省，那你整个衣物也非常的蓬松，非常。